腾讯体育7月25日，文兆宇虽然只是亚运会的比赛，但中国足协方面也是高度重视。U23 国足前往印尼之前，将在国内进行10天的集训，还将与马来西亚和伊朗队踢热身赛。这样的备战标准在以往是不多见的，可见对于此次比赛的重视程度。U23 国足将与马来西亚、伊朗热身，根据安排参加 U23 国足集训的27名球员将于本月31日在苏州集中。之所以选择这个比较湿热的地方集训，也是因为这里的气候跟比赛地有些相似。U23 国足前往印尼的时间是8月10日，也就是说球队在亚运会开始之前有10天的集训，这在以往是不多见的。毕竟亚运会的比赛不是国际比赛日，而且联赛正在进行当中，一下子抽调这么多球员参加集训，这在以往甚至很难想象。不光是集训，足协还给球队安排了2场热身赛，对手分别是马来西亚队和伊朗队，都是同年龄段的，这两个对手的实力不错，所以热身赛质量也会非常高。为了一个亚运会的比赛提前集训10天，还踢2场热身赛，这样的备战标准的确是非常高了。CNN 的免责声明，本文来自腾讯新闻客户端自媒体，不代表腾讯网的观点和立场。